置產客不說的秘密，看屋的人變多，為什麼還是沒有人敢下手？先說結論，現在沒有人下手的原因很明顯嘛，大家都覺得股票嘛，捨不得下車啊，所以目前就是還沒有人捨得把錢從股票抽出來，但未來這個錢終究還是會回到房市的。嗨，我是買房阿元，訂閱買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錢。我們上一支影片聊了太扯了，1年倒5個建商，你還沒看的話可以看一下。那今天我想跟你討論，看屋的人變多了，卻沒人買房子啊。這次來聊一個新聞標題我念一下：民眾看房不買房，10人有8人想再等1年。其實這個等1年很精準，你知道嗎？這個我先岔開來講這個等1年是能等到什麼時候？還能等到2027的下半年。那就是總統大選前半年那到時候的牛肉政策又會再端出來，所以等1年是非常合理的狀況。那內容是這樣根據中信房屋2026第二季調查顯示，針對下一季房價走勢，有 26.4% 的受訪者預期價格將上揚。不過在購屋時機的判斷上，觀望氣氛仍然濃厚，有超過80%的受訪者認為至少再等1年才是較理想的進場時間。也就是說，大家又開始看房子了。那原因是什麼？中信房屋延展室的莊思敏副理表示，有3大因素：第一，台股表現亮眼；第二，通膨預期升高，房價會被拉抬；第三，央行放寬房市限制。就央行金融楊總裁說的，選擇性信用管制就是到這裡。好，所以現在房子看起來就是可以買了，因為看跌那麼久也沒什麼跌嘛，看起來好像又要開始漲。但有趣的地方來咯，你先看我畫線的地方僅有 17.5% 不到2%的受訪者表示願意將部分股市獲利的資金轉入不動產市場。41.5% 的受訪者則表示，雖然股市有獲利，但考量目前房市仍受信用管制影響，傾向等待房價進一步修正後再做規劃。有沒有看到？就2%的人願意這樣落袋為安然後超過4%的人有打算買房子，但是覺得哇，這個股票現在好香那我就繼續待在車上。這是真的因為真的會有人來直播問我說，對，打一下廣告，就是我現在每周3晚上9點半我會在 YouTube 的直播，你要問我問題什麼你就來我能回答我都盡量回答。好，那繼續，那這也證明了我之前說的，就是市場很有錢，只是這個錢看起來叫做放在股市上很好賺，乘風破浪繼續創下新高所以就趴在股市沒辦法，在我寫稿的當下，台股47000呢。那看起来就是心理關卡，你知道台股5萬神話。如果我有做股票，搞不好我也在裡面。那再來你要知道為什麼股市的錢沒有流進房市。我知道你要講什麼了。你說阿元，你不是講說很多人股票賺到錢會進房市，怎麼現在才不到2%的人有這個打算，然後有4%的人說要再看看。好，來我跟你說這是因為大家對台股還很有想象其實47000、5萬這4我也覺得捏一下就上去了，好不好？就繼續怎樣壓身家。好，那這件事情有沒有可能發生？有因為信念的力量。你看隔壁棚比特幣表演給我們看你現在還記得去年比特幣給它破10萬美嗎？來新聞標題我念一下：快訊，比特幣攻破10萬美元大關，川普嗆 FED 主席沒降息。就時間去年5月8號，差不多是現在1年前比特幣真的給人家噴到10萬10萬美巔峰的時候達到12萬美非常的瘋狂它現在多少你知道嗎？來，你看我框起来的地方，61135美元，等於是它巔峰時期，現在是腰斬先打個預防針，我沒有在暗示說台股什麼腰斬我要表達的是信念的力量就是可以這麼非理性，這麼可怕。台股現在也一樣第4法人對不對？大家那個外資毛起來賣，台灣散戶毛起來買，然後買還把它買到漲，非常的誇張問題也在這裡就是達到以後嘞就沒有之後了，也沒有下一個劇本嘛。那散戶就怎樣，就慢慢抽身。比特幣當初就是演給我們看演了1年了，慢慢下滑。最後你要知道，錢還是會流進房市。好，那我們再講回股市我的判斷是股市的錢還是会進房市。你先不要噴你先不要噴說什麼股票比較好賺嘛，誰要進房市有金融操作嘛好，這個我八卦的時候補充。只是現在怎樣，大家還沒有覺得說可以獲利了結。當獲利了結發生的時候，房地產又會熱鬧起來我是有證據的你看這個新聞標題我念一下：台股重挫，錢進房市成正解记得這篇新聞的時間2021年
8月。然後你看我劃線的地方哦，照顧一下 Podcast 的聽眾，我簡單說一下，就是2021年的航海王股價大漲，大家都翻倍賺錢嘛，然後遇到一次台股震盪，加航海王股價開始看跌。航海王是一個神人，說什麼他做台股他做到50億身家，非常誇張。然後大批的股轉房就出現了，那是2021發生的事情。你認為同樣的事情之後不會發生嗎？就不知道是今年、明年還是後年發生啊。所以回到一開始的新聞不是說只有不到2成的人願意落袋為安。我跟你講，這不到2成願意落袋為安的人是很厲害的不是說他能買房很厲害，而是他願意在股市大好的情況之下急流勇退他抵擋住了人性的貪婪啊，你知道。雖然他賺的可能沒人家多，但是怎樣能確保自己不被抬出去啊？而且未來還可以繼續下場玩。你呢？你是願意獲利離場的2成，還是在觀望中的4成歡迎留言區裡面跟大家講，你為什麼敢殺出股市？又或者是你現在還在股市中繼續拼搏廝殺，原因是什麼？就在留言區講一下然後跟留言區裡面吵架一下這個每次講到房地產跟股票，留言區就會吵架。好，講完了。今天我跟你說了，看屋的人變多，卻沒有人急着買房這個現象大家都覺得房價會漲，但是其實只有不到2成的人願意把股市獲利轉進房市我也跟你討論了為什麼這批錢遲遲沒進房市，因為現在台股太有想象空間了，真的非常多人就是要給它撐到台股破5萬結論就是錢最後還是有極大幾率會流入房市，只是現在很多人還沒發動獲利了結，所以才會出現說看的人多買的人少這種有行無市的狀況。最後我想問你，如果你現在股市已經賺到一波，你會把錢放進房市嗎？ A 會，我要落袋為安。 B 不會，台股會噴到6萬點。 C 不會，我堅信房子會跌，跌好跌滿腰斬。在講八卦之前來點乾貨，很多朋友會問我說，阿元你房地產做這麼久有沒有口袋名單啊？這不就來了嗎？掃一下這個 QR code， 我有的牌都在這裡了。進去先點影片看我介紹，讓你心裡有個底然後就可以直接加他們的 LINE 了。買賣房子，台北找銷店，高雄找林店，美術之星，這2位都是我的大前輩，我有問題也是直接問他們，你就直接敲就對了。如果你雙北要裝潢漢意室內裝修嘛，很多觀眾朋友合作以後都覺得很滿意。那如果遇到了法律上的問題，有頂尖律師可以幫助你。好啦，我有的資源都給你了，你有需要你就大方用，不用客氣。最後我要請你支持我，加入我的頻道會員，每個月250塊錢，直接抄我做好的重大建設功課。高雄自產老會員都跟超過1年了，沒料的話大家早就跑了。最後也不要忘了幫我按下訂閱按鈕。YouTube 的後台跟我說有 74% 的觀众還沒訂閱，這樣都能超過5萬人支持。如果你還沒訂閱，麻煩先按一下買房阿元 logo 旁邊那個可愛的按鈕，對，點下去就對了。這樣我離10萬訂閱又更近一點，拍片的動力也會暴增。按好了嗎？感謝你這麼挺我，祝你老了有房又有錢。講八卦就是第一個股東變房東嘛，這很合理啊。就是股市這樣子乘風破浪上去以後會怕要下來下車以後變房東就是買房子做房東。好，我跟你講，為什麼這個東西在我們看來幾乎是必然會發生。我現在沒有什麼，不是說什麼買房阿元，因為死多頭，那是拍房地產 A 片講那些永遠看多，而是你可以買房子買房子正常出租以後，一定時間以後，這一定時間我就不講得太清楚，之後可以押掛失對此時形成什麼有股又有房你的房還有租金收入是這個樣子的只是你怎樣，你防禦能力拉滿，你知道你不是說全部都 all in 在股票，然後股票來個震盪或是什麼那或者什麼開盤直接就是跳空把它往下開低1000多點，那我們就怕了要死了你有房对然後你的房過了一段時間以後，你又把那個房抽出了這可以抽8成你買2000萬的房，因為股票賺錢嘛，就不要買1000買2000，你買2000萬的房現金買斷都可以抽8成出來826 1600萬這1600萬不能再去買房子你再去買房子就有罪就对了，這個就直接判刑了這就直接上銬就帶到那個派出所了，現在就是這麼誇張。可是你押出來的錢怎樣？你可以繼續回去股票市場沒有人說這樣不行所以落袋為安還有另一個考量就是反正我現在有錢我要啃我把錢存在房子裡結果這個存錢筒它有它的價值嘛，2000萬的存錢筒它可以做抵押品去拉錢出來
嘿啊，拉出了錢之後不能買房子，那你要買什麼？看你要買什麼，你高興就好啊。你可能又要回去趴在一些什麼 ETF 你可能又要去做美股啊，你可能又要去跟台積電輸贏到底啊之類，隨便你啊，這樣是不是明顯好很多？你的房子還在生租金呢，對啊，所以股票賺錢，流到房市這件事情，在我們怎麼看就是必然會發生，只是時間快跟慢而已。因為能買房子他身上有現金那麼多的人有一個名詞叫財商，然後財務的智商，我不是很喜歡這個字這個字感覺我講財商兩個字出來又開始要割韭菜什麼的。好，反正就是財商，稍有財商都知道可以這樣子操作啊。所以說股票有賺到錢，他買房子好，那真的是不然你買其他什麼東西可以讓你押8成，不然還給你30年，還可以寬限期只還息不還本，就是房地產才有這種誇張的效果這也側面說明銀行就是喜歡房子好，那既然可以做這樣的操作，那落袋為安，先去買一個房子把它放起來，這不是很合理的事情嗎？防禦拉滿你之後股票會重挫什麼？你還有房地產，對啊，怕的就是什麼？不是每次都說股票大跌那個我要去公園了那個公園涼亭位置最好那是我的我先看到的，不要跟我搶我要去睡公園了，睡公園說這怎麼有需要睡公園？如果你就這個形勢大好的時候，你下車，你落袋為安，你先買個房子給它放起來然後你怎樣搞，你不會睡公園啊？真的不會啊！所以睡公園這側面說明了什麼？就是說這個要去睡公園呢，他怎樣？他身上只有股票，不是好不好？這股房雙刀流啊，真的稍有也不用稍有，應該絕大部分這個做房地產或做股票久的，大家都是股房雙刀流的狀況一個講法叫股房雙棲啦然後我講股房雙刀流，這樣比較帥。所以這本來房地產就是一種，它身上就有金融商品的屬性這不是說我推薦這樣子做這就掛市嘛，掛市大法，我會員影片拍一集，我不是很贊成這樣子做。事實上就是海量的人通常就是這樣子做所以說房地產可以操作，既然被你知道可以這樣子操作，那落袋為安去買一間房子起來放，這不是很合理的事情嗎？這就是我們說那個股市落袋為安它會造成說錢流到房地產的一個很直接的證據，而不是說哎呀反正我在那邊無腦吹房地產或怎麼樣好，來再來是說當這個股轉房股東變房東的情況現在講的房東是真實房東，不是說你住套房變房東好，來這個股轉房股東變房東，它風向球是什麼？要先看什麼？股轉房誰會先帶動？我跟你說，豪宅豪宅市場也不是一般，也不是首購豪宅市場他們就賺錢賺錢要找地方放，然後發動更大規模的我剛剛說的那一招豪宅去壓錢。豪宅還有一個很屌的地方叫做銀行鑑價就不是很明確，你知道？因為你一般實價登錄你拉出來就是整個社區清清楚楚，可是豪宅這東西不太有它的行情，就豪宅啦所以跟銀行關係，有錢人偏偏又跟銀行關係很好，對不對？這上面都可以得到一些很不錯，然後政府因為那個豪宅在那邊每個都沒有現金買，然後買完以後又給我拉大錢出去，這邊有相關的一些防堵的措施跑出来總之就是股轉房豪宅市場你會先看到以前都賣不動豪宅，怎麼突然成交了？然後一成交很誇張，什麼自然人現金買斷不貸款，誇張到爆台北市新北市豪宅現在不是6000、7000嗎？怎麼今天2.6億的房子現金買斷，哇靠，怎麼買的怎麼會有錢我跟你講，股東往來好，那這個以後再說。總之就是豪宅豪宅那個精華區大坪數稀有產品，比方說它面前就是超級遼闊的蛋黃區公園景觀那這種東西它會直接反正股轉房的時候你就看得到這種東西開始成交了。那在這種開始成交的時候，豪宅市场它不能代表全部的市場嘛？那之後要看什麼？要看成交量，也不是看刷新實價登錄這種事情刷新實價登錄這種東西很個案非常的個案它不能代表整個市場，那你就看成交量。以成交量來說，已經連續3個月起來，我說高雄啦，那很顯然就是表面上好像一到網絡上大家都是買房是白痴這種言論就跑出來了。大概剩我在這裡堅持，然後實務上是這樣，實務上多的是有朋友就已經落袋為安了嘛，就會怕嘛，這輩子沒賺過這麼誇張的錢怎麼又多又猛，他會怕嘛，所以說落袋為安也是時有發生那就看成交量，成交量都回穩了，
成交量要低迷就是怎樣，就買方篤定說沒有我管你的房地產以後就是會被爆破，就是要腰斬居住正義大俠的理論，然後賣方就是死不降價，然後就沒有人要買啊。現在是怎麼樣？現在房地產有大跌嗎？老實說並沒有嘛。房地產是巨大且複雜的市場這個要再強調一次。那你現在看到大概出問題出狀況的都是預售，那中古屋這邊蛋黃區中古屋沒什麼問題，還是硬邦邦。你要屋主便宜賣，他問你憑什麼，對不對？確實也會有屋主便宜賣，什麼我要賣掉，然後要幹嘛？我就是股票這個繼承來的怎麼收租什麼很麻煩，花錢整理，所以我要賣掉換現金，換到現金以後要幹嘛？大家分一分以後我去做股票之類有沒的所以說它特例，因為它也不能代表整個市場。像高雄一個月現在成交1000多件、2000多件的這種量體來說，你說你能遇到幾件？所以不用拿特例來看同例現在成交量就是開始回溫的狀態。所以股轉房，我跟你分享，房子可以做金融操作。我這樣子講，哎呀，你在教什麼？你嘎巴一大多少誰？哎呀，你這個買房阿元，你在那邊炒房阿元是不是？不是啊，這整套是合法的，你知道，整套就是合法。反正違法的東西我也不敢講，這公開的頻道。總之就是這就合法操作不是很愛講財商什麼？你不理財，財不理你。那理給你看理就是有這種理法嘛。所以。股轉房很合理現在是大家反正就還在過癮的當下，怎麼會有那個機會突然給他抽出來然後就離開這場大戲？沒有現在是博個參與感。多少小資現在也在博個參與感。好，那房地產的從業人員跟那種像我這種自產的接下來幹嘛？現在要幹嘛？沒幹嘛，就是等專注本業其他的話就拉垮。現在真的是個很無趣、很無聊的時間。